我们家的规矩是出嫁的人才要包红包，所以目前我都不用包红包。对，你要加油一下。就为了这个我就一直不嫁。那过年应该会遇到催婚这个难题。老实说，我去年被问第一次我吓到，因为我想哇，我就第一次有感觉到大家说的那种长辈的那种来爱的压力。其实我桃花一直都不错，就是看我要不要。我耳环好大。我桃花其实没有到很好，这样等一下被攻击，就是但我桃花运就是还可以。对，就是身边其实有一直都有不错的人，但是我觉得要谈恋爱还是要花时间。那我觉得随缘。才刚过完那个结婚两周年，送老婆什么礼物？不能轻易的说。主要是心意，对吧？主要可以让老婆逗她一下开心就好。所以这次过年有教自己儿子一些过年好红包的小秘诀。他目前还没有办法发展到这么高层次的这个 social 的这种阶段，对吧？但他可以看他的萌笑，应该可以拿到蛮多红包。你准备笑强哥，你说我准备帮他拿很多红包，对。我知道有一个那个 puzzle 包是很不错，那其实我们家也有用他们的包包，对，所以我等一下在边逛边看，随时拍照问一下。所以会直接跟他说？没有，是问你，那开玩笑的，当然是问我太太。不好意思，先过一下。今年在台北会举办我35岁的生日会，我应该大你一轮吧。今年过年就是完全性的待在台北，然后会非常的无聊。但是我真的觉得，也留在台北过年的人应该会碰到我，因为我觉得不外乎就是来餐厅吃饭，然后其实也是让妈妈休息，就是会尽量不要让她去每一餐都煮菜嘛，所以会想要带她吃好的，也会想要来带她逛逛街。关于包红包这件事，是因为我所有的钱都是给我妈妈，所以每一年我都要跟不同的人来借钱来包红包给我妈妈。真的，因为我钱在她那，所以我完全没有现金。所以每一次都要可能跟这个朋友借，然后跟另外一亲戚借，这样每一次都是这样子度过。其实就只是讨个吉利，但是我最期待的是我妈妈给我红包，因为她让我觉得我还是她的那一个小女孩。好，那陈琳现在呢，就是会挑选她想要的瓶身，然后跟她想要的那个字母的伞，跟到那个特征，然后对她选的焦糖色的。对，很有爱心。